热带水果不要太早进冰箱。热带水果天生热情怕冷，10摄氏度以下就冻伤。低温会破坏细胞结构，出现黑斑等于细胞死亡。成熟机制需要常温释放乙烯，冰箱抑制这个过程。冻伤后果永远熟不了，加口感变差。常温派：香蕉挂钩悬挂，芒果只带包裹，牛油果与苹果放一起，特殊处理。已切开的保鲜膜包裹冷藏，2天内吃完。熟过头的去皮冷冻做奶。冰箱使用误区，所有水果都在冰箱，用塑料袋闷着储存，和蔬菜放一起，加速腐败。热带水果就像南方人，你硬要他去东北户外生存，不冻伤才怪。给他们个阴凉角落，比啥都强。